喂喂喂，大家能听到我说话吗？中午好啊，中午好。可以是吧？跟大家打个招呼。下去吧。好，我们稍微等等人哈，还有一些同学没进来，等个2分钟，然后我们就上课。大家中秋节过得怎么样？今天应该上班了是吧？今天是周三。大家中秋快乐啊！中秋快乐！大家八字学的怎么样？啊，我现在是关在家里呢，啊，我现在是关在家里，出不去哈，头发也没法理。梅花可以测球赛啊，可以测球赛。什么都能测，什么都可以测，然后这个非常的灵活，也非常的有意思哈。然后我们上节课跟大家录了一节课，我不知道大家听起来这个难度方面，大家觉得是不是可以接受？就是感觉我们这样讲是难一点，还是说比较简单一点？那我打算是我们，因为前面大家有很好的基础在啊，下午好啊，各位下午好。有这个基础在的话，我们就可以讲的深一点，是不是？王立伟说没看到，上节课我们上传了一节，是不是？我们上传了一节课，是一个录播的课，然后我也没有出镜哈，怡彤说有问题想问八字的，你发给我吧，好吧？你发给我就好，或者说我们明天上课聊一聊也行。明天我们跟大家聊，接着聊八字啊，接着聊八字，让大家在八字这个事情上面能够真正的把它掌握啊，就是达到一个中级或者高级的水平，而不是说咱们浅尝辄止，好吧？然后说我们上这个泰生说我们这个可以讲深一点。是不是啊？可以讲深一点，那我们梅花就讲深一点，讲深一点。然后前两节课呢，基本上前两节课吧，我们梅花还是跟大家讲一讲基础啊，里面有很多的基础是需要各位去理解。但是我们八字讲了那么久，大家基础应该还不错，是不是？还不错，只不过对于我们梅花当中的先天卦、后天卦这些个万物类象来讲，大家是不大熟的。不是，这个是需要大家下来花点时间啊，花点时间把它记住。就是我们记得越熟的情况下，我们去断卦的时候，你会更加的随心所欲啊，更加的灵活，更加的天马行空。你越天马行空，越准确，就越敢说越准确。梅花易数其实在很多情况下，第一感觉也蛮重要啊，你想起来什么就谈什么啊，不是说。当然它有一个标准步骤在。今天我没跟大家去说这个标准的步骤。我们前两节课基本上都是一个小基础，然后我们大部分同学可能是没有基础的，是不是？没有梅花的基础的。我们八字的基础主要那一块，我觉得用到梅花当中，起码一个旺衰这个事情，六亲这个事情，大家都比较熟，是不是？都比较熟哈。那我们上课哈，我们上课，只要大家觉得。不难啊，大家觉得不难，然后能听懂就好，好吧？那我们说我们梅花的课，然后大家八字的问题我们可以明天聊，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大家有问题没有解答的啊，私下里发给我也行，好吧？那我梅花易数一个讲基础啊，我梅花易数怎么样快速入门啊？上节课其实跟大家谈了一些我们万物类象当中需要大家去一定要掌握的点，是不是？我们股票。后面讲啊，股票这个
还有婚姻，还有这个财啊，还有财，还有这个事业以及官运这些东西啊，这些东西我们分几个专题来跟大家谈，就是梅花当中啊，它不复杂啊，不复杂，只是它有一个基本段法或者说一个基本的套路嘛，是不是？然后锦月说，这个数被八和六整除的话，取其整除的话，你比如说八除八，那不就是取坤嘛，是不是？梅花当中也可以断股票的哈，奇门当中也可以断股票的，好吧？这个梅花因为它非常灵活啊，非常灵活。我们生活当中的任何的小事儿，其实大家都可以去叫什么？去用梅花去断生，就是生活当中经常去使用它。你越使用越熟练，越熟练越准确啊，就是这样一个练习的过程。学而不习，非习非学也嘛，是不是？啊。体用关系用桃花去代用，体用关系一会儿跟大家讲怎么样，我们把它理解的简单一点，好吧？上课应该有通知的，那个陈新同学应该是有通知的哈。我们梅花艺术如何快速入门啊？如何快速入门？我觉得这么几个事儿，就像是我们八字当中跟大家谈的六大基础一样，是不是？六大基础，陈新同学说没收到好，我给你记录一下，是不是漏掉了？下来我跟班主任老师沟通一下。OK， 那这个就像我们八字当中六大基础一样，梅花当中呢其实也有几个基础啊，也有几个基础。那这个基础呢，八字报告日主明年大运和流年双冲怎么办？没有批。海燕那个你可以下来再私发我一下，好吧？私发我一下。那我们先说这个课程啊，第一个我们海鹏问的这个问题倒是也很典型，八字是时间决定命运，梅花是神决定，不是啊，不是。大家知道我们分别在谈什么？八字是以人为中心的，谈的是人的命运。是不是用时间来谈？时间线上我们的起起伏伏在哪里？那梅花呢？其实是一事一段，是不是？一事一段，一件事情啊，我们怎么样啊去断它？它是有转折点在里面，对不对？事情的转折点，事情的应期。那这个我们大部分的梅花艺术当中去断一件事情的时候，用的是什么碗？用的是体用的生克，也就是五行的生克关系，是不是？五行的生克关系，这个去断吉凶的。我们大部分梅花卦所喜用的都是先天卦，而不是后天象，是不是？后天象其实用的不多啊，用的不多。但是大家非常熟练之后，你也可以用后天象，而且后天象的准确率上来讲，比先天的数来起卦去断的话要稍微低一点啊，稍微低一点，好吧？然后风水问题，外煞如何化煞为玉？这个我们风水的问题，咱们等我们把八字的提高的部分我跟各位讲完啊，跟各位讲完之后我们再去谈，好吧？咱们一出是一出，一出是一出，这样讲的话就会比较乱了，好吧？然后这个梅花和六爻很像，六爻我们后面可以跟大家再代入一下，就是把梅花大家学的比较熟练之后，我们再往上去升级升级也没关系，好吧 ？OK， 那我们说回来啊，我们梅花艺术如何快速入门呢？基本上这么几个事儿大家需要知道。第一个就是先天八卦数。这个乾一兑二离三震四巽可能跟你坤八这个东西，然后大家是需要把它记住的，是不是？你越每天看两眼吧，是不是？就是把八个卦，然后每一个有一个数字，然后后天八卦呢，就是有一个方位问题，是不是？方位问题，这个方位问题跟我们先天八卦的方位不一样，是不是？我给到大家的建议是什么呢？你可以不用去记忆先天八卦的方位，是不是？你就记忆后天八卦的方位就好了，好吧？坎一。坤二是不是？震三，这后天八卦哈。巽四，中午是不是？乾六，兑七，艮八，离九是不是？那这个方位我们把它画出来的时候，这个空间方位自然就出来。离，李老师给大家讲风水的时候肯定讲过这个东西。离卦肯定是南方，后天八卦是不是？坎就是北方，
是不是？这就是那个九宫格哈，就是宫格。巽东南，对不对？震正东就是卯嘛，然后艮就是东北，就是十二地支当中的丑和寅嘛，是不是？坎就是十二地支当中的子嘛，乾就是什么？天罗戌亥，是不是？兑就是酉，是不是？就是酉嘛，就是正西方嘛。然后这个坤就是未和申西南方向，这是后天八卦的方位。OK， 那除去这一个基础，第二一个大家去深刻理解体用关系，我们今天会跟大家深入的去剖析一下体用关系啊，体用关系。然后第三一个就是我们逐步的去记忆万物类型，因为八卦当中的这些卦，其实它是一套符号，一套语言系统，是不是？一套语言系统，就像是我们不懂的英文一样，不懂的韩文，不懂的拉丁文，是不是？它是另外一套语言。那这套语言它有一个特点，就是特别的简练，特别的简约，特别的少，是不是？就一个字儿，那越简约，它代表的信息越多，是不是？它要通过这么少的一个符号来代表一大堆东西，是不是？所以这个万物类象，我们跟大家列出来，上帝会跟大家列出来的这些哈，是一个最基本的。你可以说我其他的我都记不住，是不是？最基本的大家就把它记住，好吧？这些东西把它记住就好了。然后这是第三个，然后第四一个就是我们学完梅花之后，大家在生活当中呢，多去用它，多去用它。所谓多去用它，就是去放飞自己的想象力。你遇到任何事情都可以起一卦，是不是？都可以起一卦，这样我们就会越来越熟练啊，越来越熟练。你起卦断卦得心应手，就会很快，是不是？有那么先天八卦数与九宫格数怎么区分？先天八卦其实根本都不用放到九宫格里面，对不对？我们找个地方哈。空的地方，这儿吧。那先天八卦的时候，大家你怎么样去记它？如果非要记方位的话，你先天八卦你上来第一个什么？以天地为界，是不是？天地为界就是什么？先天八卦伏羲所做的，乾就是南方，是不是？坤就是北方，正对的嘛，一上一下，是不是？它既代表南，代表北，也代表上下，对不对？然后乾这是一，对不对？乾一。然后第二卦叫什么？大家记住它，可记可不记吧。乾一兑二，是不是在左侧就是兑二？兑二，然后离三，是不是？然后巽四，对不对？然后巽四完了就是到什么？乾一兑二，离三震四，震四啊，震四，这个震，震卦的震哈。然后巽五是不是？巽五，然后坎六，是不是？艮七，坤八，那这个乾就是正南方，是不是？然后坤就是正北方，然后这个兑呢是什么？你这样一想，哎，这不就是东南方向，是不是？东南，然后这个离呢就是正东方向，对不对？然后震呢，东北方向。然后这个坤正北，是不是？艮七这个艮就是西北。然后这个坎六就是正西方向，对不对？然后巽五西南。那这个先天八卦，大家要想要知道，我们易学当中很大家都听过的一句话叫“在天成象，在地成形”。先天八卦其实就谈的是。在天成象，所以这个在天成象，它天上东西没有固定方位，其实它没有东西南北，是不是？也就是说这个先天的是为象，对不对？后天的叫做成形，后天的也就是我们谈的刚才那一圈，是不是？那你可以怎么想象这个问题？你可以这样想，你比如说你闭上眼睛，通过自己的体会，什么体会呢？体会到感受到啊，感受到你说前卫，闭着眼睛一想，前卫有一个小姑娘，这是在你脑海当中，在脑海当中就是先天八卦。那在前卫是什么？是南方，南方你想象有一个小姑娘，你感受到了，对不对？但是你睁开眼睛，你往南方去看，没有这个小姑娘，她不存在。它不存在，这叫在天成象，在地成形。你能够从哪里找到这个小姑娘？能够在后天八卦的前位找到这个小姑娘。后天八卦的前位是西北呀、啊，
不是南方，是不是？也就是你闭上眼睛一想，哎，感受到南方有一个姑娘，睁开眼睛一看，说看看她有多漂亮吧，你看不到，南方没有，在哪里去找？在西北方位去找吧。这是先天八卦，后天八卦，它不一样，是不是？OK，那我们往后走哈，一共就这四件事啊，一共就我们懂了这四件事之后，我们就通过实际的案例跟大家去谈梅花易数，我们怎么样去断啊？怎么样去断它？OK，那么往后走哈，这个八卦大家肯定认识了，是不是？先天八卦就是八个数，先天取数，后天取位，先天在这儿，后天在这儿。OK，那么往后走。那这个万物类象最基本的象，大家把这些东西掌握住就好了，好吧？OK，那我们进入今天的一个主题啊，今天的主题就让大家去深入的理解体用关系啊，体用关系，梅花当中的体和用是什么东西呢？体用的本质大家可以这样理解，就叫主体与客体。什么叫体？什么叫用？我们看下面哈，下面有一个例子，对不对？先看主卦，这是一个上兑下离，是不是？上面是兑卦，下面是离卦。这都是先天八卦起出来的哈。那上对下离，上面的为什么定为用呢？因为上面有动摇，有变爻，是不是？它是第几根爻变了？第五根爻从阳变阴了，对不对？所以上面的叫做用卦，下面的叫做体卦，这个就出来了。那我们说，体用的本质是说体卦为主体，用卦为客体，什么意思呢？我们断不同的事情的时候，这个体和用代表的东西是分为主体客体，也就是我和他的关系。你比如说断婚姻，你说我跟我老公关系最近很紧张，是不是啊？吵架比较频繁一点，我们俩啊后续怎么样？你要问这种问题的话，体卦就是你，用卦就是你老公，是不是？这叫主体客体，是不是？你说，哎，我跟我最近同事最近这个有一些明争暗斗，是不是？你说我这个在这个职场当中的发展后续如何发展，是不是？那主体卦就是谁？体卦就是你，用卦就是你的同事，是不是？你说我跟我老板吵了一架啊，我骂了他几句，然后他很生气，是不是？然后这个事儿后续会怎样呢？你如果去断卦，主体就是你，用卦就是你老板，是不是？如果你断的是事业呢？你说我将来，我最近开了一个店，然后想着我这个店是赚钱还是不赚钱，是不是啊？这两个。这个不是这两个了，我这个事业最终今年能不能赚钱？那体是谁？体就是你，体就是你这件，你这个店，你开店这件事嘛，就是体。用呢，用就是你店铺的周边的外界的因素，外界的环境，是不是啊？外界的环境。如果说海鹏说，如果算这俩人能不能成的话，谁是体？你可以找到一个角度，也就是我们梅花易数去问的问题的时候，你要给人建议，什么建议？他问的问题越详细越好，是不是？什么叫越详细啊？你比如说简单的、比较坏的问题、不好算的问题，你说，哎，我们俩，你帮我算一算我们俩的婚姻，这种问题就很大，它很宽泛，是不是？非常宽泛的话，你断起来就不好断。你可以要求他啊，这个问题你提的细一点。什么叫细一点？你说我们俩啊，相差8岁，然后最近呢，这个叫什么？关系不大和谐，是不是？总是吵架。你看一看我们最近一年之内关系如何走向？你问题提的越具体，那这种断起来就会越好断。你说这俩人能不能成？是不是？能不能成呢？那是谁来问呢？对不对？是男性来问还是女性来问？男性来问，那男性就是体，女性就是用。反过来呢？女性来问，女性就是体，男性就是用。是不是？这叫主体客体。我们先把这个问题弄清楚，是不是？主体是一个什么核心呢？对不对？也就是体卦是其中的核心。OK，那我们往后走啊，这个大家理解了。体卦就是主体，是不是？就是那个当事人，就是那个主角，就是所测之事的那件事情，是不是？那用卦呢为客体是谁啊？就是他人，是对方，是别人，是不是啊？是别人，然后为所测之事的外界因素。所谓外界因素，你做一件事情能不能办成，我们自然受到外界因素的影响，是不是？那就是用卦，是不是？那国誉说用卦就是第五个爻变吗？不是哈，啊，不是这个意思。我们上节课可能国誉同学没有听啊。那体卦和用卦是怎么定出来的呢？我们知道这叫体用相叠，
也就是上卦下卦叠加在一起，这叫本卦，是不是？这叫本卦，也叫主卦。那这个本卦代表着你事情的现在嘛，对不对？现在是什么样子？那我们要知道任何事情，我们断它未来如何变化，如何发展的时候，它会有变数在里面，是不是？它一定会有变数。所谓变数啊，就是你比如说武大，是不是？武松的大哥每天出去卖烧饼，然后媳妇儿在家里这个打扫打扫卫生，是不是？做做饭啊，生活一直这样平静的过下去啊，王子和公主最终幸福的走到了最后，这是一个正常的逻辑。但是生活当中总有变数，是不是？武大永远想象不到有一天他老婆掀开窗户去晾衣服还是干嘛，那个棍儿掉下去了，掉下去就掉下去了吧，还刚好什么砸中了一个人啊，砸中人就砸中人了吧，正好他还姓西门，是不是？他还挺有钱，他还长得很帅，这是什么？这就是变数。那变数一出来的话啊，变数一出来的话，那事情最终的结果其实就出来，就是那个变卦，对不对？那这个变数在我们八卦当中用什么来表示？就是用其中一根爻的变化来表示，是不是？你上卦下卦叠加在一起，这不是六根爻吗？六根小棍在这里，对不对？有阴有阳在这里。那这个变数就用其中一根爻的阴阳变化来代表就好了，是不是？你其中一根爻，你比如说你最上面一根爻，从这是现在是阴爻，对不对？中间断开的哈，变为阳爻，那它就是新的一卦了，是不是？这个就叫变卦。那如果说这个变爻发生在上边，那上边这个东西就叫做庸，是不是？没有发生的变爻没有发生的那个卦就叫体卦，这个下面这个体卦就是主体，用卦就是客体，是不是？这是发生在最上面。如果这根爻啊，如果这根爻发生在这个位置，对不对？发生在第二根爻上面，这就意味着什么？意味着这个体卦就不是体卦，它就是用卦，是不是？也就是下面这个是用卦。也就是说，我们简而言之，这个动爻、这个变爻，它发生在哪里，哪里就是用，哪里就是用卦，哪里就是客体。是不是没有发生变化那个位置就是主体，就是体卦。 OK， 那这个应该懂了，对不对？那我们说这个咱们都谈完了哈，体用的本质，主体与客体的关系，是不是？ OK， 那我们往后哈。那体卦有喜忌，是不是？体卦是一个卦的主体核心，它是一个核心啊。如何知道这个爻发生在哪儿呢？有同学说如何知道这个爻发生在哪儿？傅伟上节课肯定没听啊，这个爻发生在哪儿啊？我拿回来哈。如果说我们上节课跟大家谈了一种起卦方法，是不是一种起卦方法？就是年月日时的起卦方法嘛，是不是？年月日时的起卦方法，我们是弄出来三个数字，对不对？三个数字的最后那一个数字就决定这根爻啊是哪一根发生变化嘛，是不是啊？傅伟肯定没有好好听啊。上周那一节梅花的课啊，是一个录播的课哈，有同学说啊，包括国中也在问啊，爻卦如果说假如没有定爻，我怎么去定体用，对不对？或者说我们公开课的时候有跟大家讲，六片树叶往那哗啦一撒，是不是？那哪有变爻吗？我不知道哪里变呀，是不是？我不知道哪里变的时候，你怎么去按照时辰来去？什么时辰呢？也就是你现在起卦是什么时，对不对？你比如说你是子时爻的卦，晚上23点到凌晨1点爻的卦，那就是一爻变。从子啊，子就是一，丑呢对应的就是二，对不对？寅对应的就是三，一共12个地支，你一次向后去数就好了，对不对？寅，然后卯巳辰午，是不是？四对应的就是六，五对应的就是七，你依次向后，我就不挨个往后写了哈，我就不挨个往后去写。我们打比方，你用树叶摇了一下，是不是？六片树叶出来了，或者说打用那六个铜钱一撒，哗往桌子上一拉，出来了六个铜钱，出来一挂，是不是？出来一挂之后，你是几点摇的吗？你是中午，你比如说四时，是不是？九点到十一点摇的，那就是六摇动。最上面那一根爻它发生阴阳变化，就是如果是七呢，对不对？
七啊，七，你就要回到最前面，也就是最下面一根，从阳变阴，对不对？从阳变阴哈。OK， 这个是我们去取动摇的一种方法。那起动摇其实方法很多，是不是？方法很多。说到底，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三个数字，比如说七七九，是不是？你三个数字你报出来去起卦的时候，第一个七取的是上卦，是不是？第二个七取的是下卦，第三个数这个九取的是变爻，也就是那个动摇发生在哪个位置上面，是不是？这样讲大家就懂了吗？长青没有收到录过，自己去看一下，好吧？第一节课其实相当于我们把之前讲梅花艺术公开课当中的一些基础跟大家重复了一下，是不是？那我们可以回想一下，我们当年所讲的时候，三个数字啊，三个数字，那三个数字作用是不是？无非是第一个数取上，第二个数取下，然后第三个数取变爻。那上卦下卦都有了，你叠加在一起不就是一个六爻的卦吗？是不是？六爻卦出来了，我不知道哪根爻会变，通过第三个数来确定啊，来确定。我怎么确定？七，如果我们去起卦的时候怎么取啊？乾一兑二离三震四巽五坎六艮七，对不对？艮七就这一卦嘛，艮复晚嘛，是不是？艮复晚哈，你先让我说完哈。然后第二一个七还是艮，是不是？还是艮。然后九，九是哪爻变啊？九除六余三嘛，三爻变，是不是？所以我们这样去画的话，你就会发现本卦是上艮下艮，对不对？然后三爻发生变化，三爻就是这一根爻，是不是？现在是阳爻变为阴爻，对不对？这就是左边的为主卦，右边的为变卦，你可以说为支卦，是不是？那这个出来之后，你说体和用在哪儿？体用在哪儿？变爻发生在第三根，是不是？发生在第三根。那第三根我们怎么样处理它呢？下面的就是用，对不对？因为这根变爻发生在下面，所以下面的这个坤卦就是用，上面没有变化的这个艮就是体嘛，对不对？艮就是体，这就出来了，是不是？这就出来了。OK， 然后我们这个子问同学问了一个很好的问题，什么问题呢？啊，好久不见啊，南烟，大家好好听课，我们先听课，然后聊天，一会儿我们最后再聊。子问同学问的这个问题，他说摇卦呀，我如果在一个时辰之内去摇，那我的动摇都一样啊，怎么样去区分？你在实际去给人断事的时候，你也会遇到这个问题。什么问题呢？你在现在这个时间啊，过来一个时辰之内来问事的人啊，好像不止一个人呢。是不是啊？不止一个人，两个人、三个人、四个人、五个人、六个人，都是那个时辰，难道变爻都一样？或者说，难道他们爻的结果都一样？不一定吧，对不对？我们说，你用年月日时这种起卦方法去起的时候，你在那个时辰起出来的卦，它是一样的呀，是不是？那有三个人都来问事情，那怎么办？这个时间我们就可以采取一种方法，什么方法？让他们自己报一个数字，对不对？报一个数字啊。有同学说摇卦，摇卦肯定不一样，但是你如果用的是年月日时起卦的方法，那肯定是一样的呀，是不是？不同的人来问，他们结果都一样，肯定不一样。那我们采取什么方法呢？增加一个变量。这个变量是哪里来呢？是那个人自己报出来。你让他自己报一个数，你比如说他报一个五，是不是？你第二个人你报个七，第三个人报个九，就是他们自然不同啊，是不是？你想一想，我们用三个数二八九去起一卦，是不是？如果是年月日时，你可以理解为三个人的年月日时都是二八九、二八九、二八九，但是你最后让它增加一个额外的变量的时候，五七九这个变量你要参考进去找动摇，是不是？九加五你除六，九加七去除六，九加三去除六。去变爻，你会发现变爻不一样，对不对？这就叫我们去在同一时辰之内啊，同一时辰之内去给不同的人解卦的时候采用的方法。
也就是让他自己报一个数，那个数是他自己的变量，那个变量一进来的时候结果就不一样了。 OK， 这个大家懂了。那我们往后走哈，主体客体，主体客体也就是体和用这个关系，大家应该明白了，是不是？它并不复杂啊，并不复杂。 OK， 那我们往后哈翻一下，那体卦是一个卦的核心，是不是？30除以6等于5，变爻是几？变爻肯定是6啊，是不是？你想一下这个本质哈，这个还这一块还蒙着呢呀。你一共6根爻，是不是？我随便画了哈，一共就这么6根爻啊，一共就这么6根爻。那这个6个爻在这里，对不对？在这里，你是哪爻变，取决于那个数是几，是不是？第三个数是几？第三个数你随便了，你比如说是1，那就是最下面这根爻变2。第二根爻变，3第3根爻变，4第4根爻变，是不是？5第5根爻变，6第6根爻变嘛。你如果是7又回到第1根，8第2根，9第3根，10第4根，11第5根，12又是第6根，是不是？你会发现我们这种方法，也就是用手去数的这种方法最容易理解，是不是？最容易理解。那为什么还要弄出一个数学取余的算法？因为有些人他比较讨厌，是不是？要他什么叫比较讨厌？他第三个数他报的很大，比如说他报了一个14亿，是不是？14亿的时候，那你如果自己手动去数的话，你数疯掉了，对不对？所以我们才用去除以6取余数的方法啊，取余数的方法。那这种方法就是相当于代替大家用手去数的，是不是啊？用手去数。那这种方法呢，如果你是整除，比如说你是6，那报的是6哈，那你一定是最上面一根变，12也是，是不是？18也是，24也是，30也是，也就是刚好整除的时候就是最上面那根爻变，对不对？你想象一下，你能明白6，你就能明白其他的，你就能明白30，是不是？6你最上面那根爻变，30呢只不过数了5遍呗，还是最上面那一根，是不是？ OK， 那我们往后走哈。那我们懂了，体卦为一个是否可以限定报数的范围，可以限定啊，可以限定啊，你限定它报1到49之间，是不是？我们大衍之数55啊，咱们梅花艺术当中，易学当中，大衍之数，这个衍啊，大衍，咱们最开始不是用的大衍释法吗？是不是？大衍释法也就是我们最开始去占卜的时候用的不是梅花艺术，不是数字，是用那个一根那个小杆子，对不对？所以小杆子你可以理解为就是筷子，是不是？你弄啊55根筷子，弄一把放在这儿，然后从中挑啊，挑多少根，7一7 49根拿出来，开始干嘛？开始按照那个大衍之数去啊，分来分去分来分去，起卦很麻烦的，是不是啊？很麻烦啊，就是失草啊。我们简单理解，你就是说那个筷子，一根筷子啊，拨来拨去49根筷子。所以你报数最好限制它到1到49。如果你更懒一点，或者说你说我这个你就报小点吧，是不是？我头发都很少了，你不用让我再去那么去算了，你就报1到10就好了。1到9，对不对？从1到9里面去报数就好了。OK， 这个不是很重要的问题啊，不是很重要。重要的是什么？重要的甭管是什么样的数字范围，是他报出来的，他起心动念报。所以起心动念就是什么？他很关心他那件事情，心里想了他那件事情的时候，怎么样报出来的数字，这叫信息同步嘛。信息同步之后，你起出来的卦就可以把他那件事情的发展的过程翻译出来。而我们所干的事情就是什么？起卦解卦。起卦就是把他的事情用八卦这种符号描述出来，对不对？解卦呢，是把这种符号所代表的我们的现实意义拿出来，我们来解读给他听，是不是？就这么回事啊。那这个体卦为主体啊，起卦为主体，树叶更准还是铜钱更准？没有更准啊，每一种都一样啊，每一种都一样哈。只要你是按照我们梅花艺术的起卦流程来起，都一样，是不是？还有人说这个铜钱啊，你是不是这个战国时期的铜钱更好啊？宋朝时期的铜钱更好啊？是不是越古老它越通灵啊？有那么回事吗？没有那么回事。一元的硬币也一样，
是不是？我们2008年产的五毛钱的硬币也一样，它没有本质区别，只是要的它的什么正面反面，跟树叶一样。所以没有哪一种起卦方式更准，只有哪一种起卦方式你用起来更顺手更方便，是不是？我们一个卦我们只会起一次，是不是？我们只会起一次来解读这件事情，不会起两次的，这一次就代表了最终的结果。而且同样的方法呀，放到不同人手里好像这个准确度不大相同嘛，是不是？同样一把刀啊，一个人拿着去上战场去打架，是不是？去打架，那这个打架有的人怎么样厉害，有的人不厉害啊，那把刀就是梅花易数，是不是？你拿那把刀，有的人可以杀一个人，有的人一个人杀不了，被人杀了，是不是？这是准确与否一个跟我们自己的经验啊，跟自己的经验很有关系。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用的多了吧，我觉得用的多了，就是读卦这个事儿还是要经常去练习，是不是？经常去练习，越练习越准确。OK， 那古代为啥用乌龟呀？乌龟的占卜跟用梅花易数的占卜不是一回事情，是不是？不是一回事情。乌龟以前就那王八壳嘛，对不对？乌龟壳拿过来，它在乌龟壳上先做一个事儿，干嘛？先挖一个窟窿，先打一个眼儿啊，打一个眼在这里，然后它做一个操作，在上面摆一些这个木炭呀、柴火一类的东西摆在上面。点着了开始烧，一烧的时候我们知道有热胀冷缩，对不对？你一热胀冷缩的话，这个乌龟壳上这个窟窿啊，它会产生一些裂纹出来，对不对？是一些很不规则的裂纹啊，很不规则的裂纹。那这个裂纹一出来之后，它把那些灰啊一吹，对不对？拿扫把扫一扫，把这个龟壳啊露得很清楚，拿湿布擦一擦，看着这些裂纹，它就开始占卜了啊，不是占卜啊，他就开始解读了，跟皇上就说了，对不对？你最近啊娶那个小老婆啊，娶那个骊姬是不是啊？娶骊姬可是对你这个江山不大好啊，啊将来他会生一个儿子，他生的这个儿子啊会篡了你现在这个什么现在这个太子的权利，但是最终他也没有篡权成功啊，他在某年某月某日将会出逃啊，死在山西的什么什么地方，是不是？这是以前用乌龟来占卜的，但是这种方法我也不会哈，我也不会，我也没有办法通过这些纹路直接就聊那个结果，我聊不了，是不是？也没有这种方法传到今天啊，当然可能有，但是我没有涉及到哈。你们有兴趣，你们可以去找一找啊，怎么用龟壳去占卜，但是它的基本原理是这样的啊，基本原理是这样。OK， 跟梅花易数基本上不是一回事，是不是？不会一回事，因为这种占卜方法比较难，是不是？比较贵，所以比较贵。那乌龟，你养一个乌龟得多费钱呢，是不是？每天还得吃饭，是不是？弄点龟壳在那里放，一般人搞不了，是不是？但是梅花易数报数谁都会，所以越是这种叫什么下里巴人，是不是？下里巴人啊，流传越广泛啊，流传越广泛。OK， 那我们说回来啊，红鱼说铜钱哪边是阳，哪边是阴，这个阴阳自己定。阴阳自己定，看你习惯的。你说我喜欢有字儿的那一面叫阳，那你就定有字儿的那一面是阳，对不对？你喜欢哎花的那一面是阳，那你就定花的那一面是阳，对不对？这个它不是固定死的，看你的自己的职业习惯。你定完了之后，你以后就一直按照这个路子去断就好了，是不是？这是铜钱儿起卦，我们后面会跟大家再讲一讲铜钱儿起卦。那这个。社会课程，那这个我们说回来啊，体卦我们的知道有喜忌，就是起卦有喜忌，起卦方法会给大家总结出来的，好吧？会给大家汇总出来，然后起卦的方法大家也不用贪多求全。什么叫不要贪多求全？你即使你只会最简单的一种，比如说时间起卦，一看2:38直接起卦，是不是？2:38最简单直接，是不是？二就是上卦前一对二，对不对？然后38除8是多少？4832，是不是？4×832，32减38是6，6是谁？6是坎，是不是？这就起出来了吗？2:38这一卦就出来了。那出来之后你要定什么变爻在哪里？2+38=40，40除以6，6×6=36，余个4，4爻变，是不是？4爻变，也就这根爻变成了阴爻，其他一样，是不是？这种起卦方法非常的快速啊，非常比姚通前那个装蒜的那个过程怎么样？要快得多了，还快得多了。那
为什么要使用同期而奇怪的方法？我理解啊，感觉起来就像是什么，外人不懂行的人坐在你对面呀，你总得摆点东西出来让他啊吓唬他一下，是不是？唬住他啊，唬住他，这东西是装蒜，本质啊就是装蒜。拿一个小盒子，是不是非常漂亮啊？把它打开，里面拿出来几个铜钱嘛，那铜钱三枚，你六枚或者一枚其实都行。那拿出来之后，你啊向他展示一下，是不是上面长了一点绿毛毛？战国时期的啊，我是祖师爷的祖师爷的祖师爷的祖师爷传下来的通灵了。我说他一看啊，确实像那么回事哈、啊，有点仪式感，也就那么回事了。你想想，你拿一个古香古色的盒子，你打开怎么样？里面装了几个三毛、一毛钱的硬币拿出来，好像不像那么回事儿了，对不对？但是本质一样啊，本质一样。OK， 我们把它擦掉哈。说回来啊，说回来，那这个体卦的喜忌哈、啊，体卦的喜忌，有人说是其实仪式感啊，仪式感很重要。然后大家去断卦的时候，其实还是要严肃一点啊，不要像啊我们上课的时候这么随意哈、啊，就是很严肃啊，很严肃的事情。然后还是要有敬畏心啊，要有敬畏之心。然后起卦的时候还是要起心动念，是不是？要对这个起卦的占卜的结果保持尊重啊，保持尊重，这是一个职业素养啊，职业素养。尽管我们去谈它的时候，大家知道真正是怎么回事的，你说啊、哦，原来就是装蒜的，是不是？但是真正去起的时候，心中还是要虔诚，好吧？那我们说回来哈，那这个体卦为主体啊，为你自己，是不是？大家怎么样去理解它呢？怎么样理解？这个就好比八字当中的日主一样，来想象一下，我们甲乙丙丁戊己庚辛有十个日主，是不是？那个日主就是体，对不对？日主就是体，它周边的七个字是什么？就是用，是不是？日主自己是体，周边的字是用，周边的字是什么？是格局，是它的外界环境啊。放到八卦当中也一样啊，是不是？体卦就是日主，体卦就是体，是不是？变卦即为用。那这个体喜欢什么呀？喜欢怎么样啊？喜欢生福，忌讳什么？克泄耗，是不是？什么叫喜欢生福，忌讳克泄耗啊？还忌讳什么？太旺，是不是？这里面旺衰的概念就引入进来了。用一句话来谈，就叫什么？体卦以什么旺相有气啊？旺相有气，然后什么忌讳什么休囚四肢？啥意思呢？我们摇出来一卦，对不对？你的体卦，你比如说啊，下面有一个例子哈，这里只写了一个本卦，对不对？没有写变卦。我们假装有变卦，假装那个变卦发生在什么四五六爻，那个动爻发生在四五六啊，不是四五六，一二三上面，是不是？假装发生在一二三上面的时候，下面就是用，上面就是体。对不对？那这个体和用什么关系啊？我们看一下啊，什么关系？五行生克关系是什么？那体卦是一个对卦，对卦五行为金，对不对？然后下卦用卦，用卦离，离为火，这叫什么？火克金吧？这叫什么？用克体吧？用克体就是什么？这个事情最后什么黄掉了啊，干不成，凶，是不是？凶，这叫用克体。但是你说我起这一卦，我这个事业现在干得好好的，没有凶啊。是不是？那什么时间凶啊？这就涉及到一个什么应期问题。所谓应期问题，就一定要引入旺衰的概念，是不是？说这个用卦为外界环境，体卦为什么？你自己，是不是？体卦为你自己，为你的主体，为你的事业。你的事业受到外界环境的克制了，是不是？要坏菜，要亏钱，什么时候亏掉，什么时候坏掉，就要看这个五行的旺衰，是不是？那这个火什么时间旺嘛？我们一想，火什么时间旺啊？跟什么有关系啊？跟年月日时有关。是不是？你的事业，我们断一个人的事业，说他要黄掉，是什么维度啊？起码是以月维度，以季度为维度，以年为维度，而不是以天为维度，是不是？说我明天就黄。不至于，是不是？你更不可能放到一天二十四小时十二个时辰里面来谈，说他你今天的八点就要黄了，至于吗？不至于，是不是？但是原理是一样的，是不是？原理是一样。我们断一件事情的时候，你看他问一个长期结果还是一个短期结果。如果他是长期结果，我们就看年，是不是？看年，看年的什么？看年的地支啊，什么年嘛？
是不是？什么年？你看今年，你比如说，我们打个比方，比如说乙巳年，那这一年什么旺呀？火旺啊。巳是不是为火？火很旺啊。火很旺的时候，你这是什么？火为用卦，为外界环境，对不对？用卦不是离吗？离为火呀。你这个火在四年的时候旺得不得了，那你在这一年，你这个事业做得怎么样？肯定拉胯，肯定外界环境怎么样？对你十分不利，是不是？这是放到年上来讲啊。你断一个长期，你如果断短期，说我今年怎么样？是不是？今年怎么样？今年什么时间好？什么时间差？我们先说什么时间最差，因为它是用克体嘛，对不对？说这事儿要黄，哪个月份最容易黄？是不是？一定是什么？这个火很旺的时候容易黄嘛？是不是？四月、五月，对不对？这种月份啊，夏天容易黄。放到一天里面来讲呢，四十、五十，是不是？四十、五十，那就是中午更容易黄呗，对不对？你放到这个天数来讲，一周或者说一个月当中有很多天嘛，那每一天按照六十甲子去排嘛，你看它有没有什么啊丁巳日啊，是不是啊丙午日啊这一类的日子怎么样都不理想，这就是旺衰，是不是？如果没有到这个火特别旺的时间呢，因为我们你用客体这一出来的时候，这个主基调就已经定下来，什么主基调啊？你这个事儿最终要坏菜。是不是啊？最终要坏菜，只不过现在没有坏，不是不报，时候未到，是不是？不是不坏，是时间还没有到。什么时间到？那个火最旺的时候它就到了，对不对？这只是其中一种啊。我们卦与卦之间的五行生克有很多种啊，是不是？火克金啊，金克木啊，木克土，土克水，水克火，都一样。是不是？你是水克火的时候，你看一看什么时间水旺啊？冬天水旺，晚上水旺。是不是啊？就这个意思啊！这就是体卦啊，体卦喜欢什么？喜欢旺，喜欢有气，忌讳什么？休囚死绝，忌讳被克制，忌讳克泄耗吗？对不对？你想想日主那七杀克过来了，是不是？七杀克过来当然不好。然后什么？泄我生食伤，是不是？泄掉啊！通常如果论身体的话，泄比克还要厉害。啊，泄比克还要厉害，在八卦当中哈。OK， 那我们看这下面有一个例子哈，说早上起来看媳妇儿呢，有点生气，是不是？有点生气啊，不高兴啊，不高兴，感觉今天可能要发火，是不是啊？我起一卦吧，也挺害怕的，是不是？起一卦得到什么？上兑下离，是不是？上兑下离，那上面我们一看，哎，兑卦，是不是？下面是什么？离卦，离卦是什么？离卦为用，是不是？这是老婆，体卦是什么？体卦是自己，是不是？这是什么？这叫用客体，是不是？用客体，你看，哎，用客体啊，今天可能要挨训，是不是？今天可能要挨骂啊，心情不好，是不是？从卦象来讲，今天这一顿骂就跑不了了，那几点骂你？是不是？你推断一下大概发生在几点啊？可以提前怎么样？提前规划规划，是不是？怎么规划？提前送点礼物，是不是？那你看一下，可能今天挨骂到底几点吗？那就是用卦最旺盛的时候，因为体卦是你自己，你是被克制的，是不是？这是火克金，是不是？那用卦卦气最旺的时候就是四十五十，中午的时候就要挨骂了，是不是？那你可以干嘛？你九点的时候赶紧去。出趟门，是不是？去趟花店买点花拿回来，是不是？或者平时从来不刷碗呢，吃完早餐之后主动把碗刷了啊，媳妇儿开心了，是不是？中午这顿骂可能就没了，是不是？就跑掉了嘛，对不对？跑掉了啊！如果说提前跑路，明天回来，那回来你可以再算一卦，是不是？你说我跑路了，明天我再回来，你再起一卦，看明天什么结果。是不是？我们去算卦啊，去断事情的目的还是在于不是娱乐，是不是？能够提前，这叫什么？占得先机啊，是不是？占得先机，你看啊，这个事情发展变化的规律啊，怎么样啊？向着对我不利的方向去了，我们要占得先机，我们要提前布局，这叫什么？生于忧患，死于安乐，是不是？生于忧患，死于安乐啊。
整天不上心，是不是？那顿骂肯定是跑不了。生于忧患呢，提前都已经想好了，是不是？提前都很担心的，明天很焦虑的啊，焦虑什么？提前布局，就是事业也好，婚姻也好，关系也好，就是都是一样的。OK， 那我们往后走啊，这个大家懂了，是不是？这个大家懂了。那核心重点在于哪呢？体化就是主体，这个主体啊，这个主体干嘛呀？喜欢生府，喜欢比较旺，忌讳什么？克其耗，也忌讳什么？太旺了，是不是？太旺，那所谓太旺的也一样了。你太旺了，跟日主一样，太旺了，那也完犊子了，是不是 ？OK， 我们往后啊。那我们挨个去看一看，一共五种关系，是不是？体生用，体克用，用克体，用生体，还有一个比合，是不是？就这么五种关系，我们挨个去看一看，它分别代表什么？第一个，我们说用克体。也就是我们刚才谈的用克体不利，是不是这件事情啊不好办，有麻烦，诸事凶，不但办不成，还往往容易惹一身骚，是不是？往往还要犯点小人，往往还要怎么样弄点麻烦事出来，是不是？那这种情况下，我们就要考虑什么？卦气旺衰来断那个应期嘛，是不是？考虑断气卦气旺衰，你一摇，哎呀，用克体，你看一看什么时间最凶啊？是不是？一年当中你看哪个月最凶？啊，最近5年当中，你看哪一年最凶？是不是？啊，最近1个月当中，你看哪一天最凶？最近1天当中，你看哪个时辰最凶？就这么一回事，是不是？这个我们刚才跟大家谈了这个问题，对不对？要挨骂的这个案例，大家一看啊，哦，原来中午可能要挨骂，我就提前溜了，是不是？提前解决了都行啊，都行。这叫用课题，所有的事情啊，所有的事情，甭管你是断婚姻，还是断财运，还是断官运，还是断。还有什么健康，是不是学业等等，以后考公务员能不能考得上一样的，是不是？你一看结果用课题事不成啊，是不是？事不成啊，那你如果说选择一个对你最有利的行动的时间，你要找什么时间？体卦最旺的时间，是不是？体卦是你自己啊，你最旺的时间行动，那个损失肯定就是最低，是不是？体卦这是什么？这是金嘛。金你在什么时间最旺？申有时，申有月，申有年，是不是？就这个意思。OK， 那我们往后哈，这叫用克体的，这个事儿就不好办，是不是？那如果是用生体呢？用生体，或者你用卦最弱的时候也可以，是不是？也可以哈。那用生体这叫什么？诸事顺，比较吉利，是不是？比较吉利。立伟，你是不是手机信号不好？用个切换个4G WiFi。好吧，切换一下，应该我这边网速还好，我这边看起来网速还好，四个格子啊，四个。那用生体意味着什么呀？最终之结果，我外界的环境生我，是不是？我的外界环境生我，别人生我，我老公生我，我老婆生我，那自然我好啊，是不是？对我们有利啊，是不是？这叫诸事顺，吉利有进益之喜，它比较好，是不是？它比较好，那这个。有时间限制吗？看你问的时候，你看凤梅这个问题问的也很好，什么意思？卦的吉凶应势有时间限制吗？也就是我们在引导，所谓引导一个人去问这个问题的时候，你要让他问的细一点，是不是？问的细一点，什么叫细一点？你说我们两口子关系不好，最近一年之内怎么样？你问了这种问题的时候，你就限定在一年之内了，这个时间你就能大概确定出来。对不对？而不是说你说哎呀，帮我们看一下婚姻关系吧。如果这样问的话，这个范围就很大，就不好确定，是不是？也就是那个人问问题的时候，他问的问题越具体越详细，这个事儿越好断，是不是？他问题那么大，不好弄，是不是？不好办哈。OK， 然后我们这个接着往后说哈，用生体叫诸事顺利，比较吉利，外界对我有利，是不是？那我们要考虑什么？卦气旺衰来断应期啊，来断应期。那这里面啊，比如说这里面有个例子，说跟老公吵了一架，是不是？吵了一早上起来就吵了一架，想知道什么时候和好啊？是不是？那就起一卦啊，一爻的话得到什么？上兑下艮，上面是兑卦，下面是啊，上面是兑，下面是艮，上面是金，对不对？下面是土，这是什么？土生金，这叫什么？用生体。是不是？体是谁啊？体是我自己，用呢是我老公，对不对？我们俩吵了一架嘛。那这个自己和老公一出来，你会发现用卦生体卦怎么样？首先我们就明确一点，说明你们俩今天这次吵架没什么事儿，不
不影响你们的关系，是不是？是个小事儿。那几点和好呢？是不是？几点我去服软对我最有利？是不是？啊，老公别生气了，是不是？你看，啊，给你买了两瓶好酒，是不是？看你是喝这个茅台还是来这个国窖，是不是？那几点去呢？啊，几点去呢？我们就要看什么？卦气之旺衰。那卦气旺衰，选什么？选用卦卦气最旺的时候。用卦应该是什么？是生我的嘛，对不对？用卦生我，那个时间点我去最好，他对我最有好脸色，是不是？用卦是老公嘛，他最旺的时候我去找他，是不是？那这个时间点，比如说这里是对应的是什么？是个艮，艮为什么？艮为土啊，是不是？艮为土，那这个土什么时间旺呢？无非是辰戌丑未四五，是不是？土旺火旺的时候他就旺了，那你就挑好时间就好了嘛，对不对？辰戌丑未，你看是对应的几点吧，对不对？早上吵的架，是不是？早上吵的架，调个好时间，在这几个时辰里面去找，好吧 ？OK， 那我们往后走啊，这叫用生体啊，用生体最好的一种了嘛，是不是？最好的一种了，阳土阴土我们先不分啊，先不分，我们要分的时候，后面我们更大具体的去谈，因为我们事情要聊得很细的情况下，肯定要分阴阳。OK， 那我们往后哈，体克用啊，体克用。第三种是不是？第三种一想，体克用。如果是我创个业，是不是？如果是我开个店，如果是我啊开个公司，体克用，体是我自己，是不是？体是我的公司，用是周边的竞争环境，我行业的竞争的环境在那里，对不对？外界因素在那里，我克制外界环境，那意味着什么？以小博大，难不难？有点难呢。是不是有点难啊？你要以自己的能力去什么抗衡外界，这意味着叫什么？小极成尺，可以成，但是很慢，需要你花点苦功夫，是不是？下点硬，下点笨功夫，下点苦功，这个事儿才会奔着好的方向去，是不是？这叫体克用啊！我们要考虑什么？卦气旺衰对应起。你比如说哈，下面有一个例子说，给孩子报了个补习班。给孩子报了补习班很普遍，是不是？想知道什么时候学习成绩能上去啊？这决定着我下一期要不要给他交钱的嘛，是不是？你说报了个补习班，上了五个月啊，啥也不是，最终还是到了第一，那肯定就报不了了，是不是？不交钱了。那预测一下吧，起卦，对不对？起卦，那起出来得什么？上乾下震。什么上乾下震？大家看右边哈，这里，在这里，上乾下震，也就是上面呢，我们来一个乾卦，乾为金。是不是？然后震是下面，震养鱼嘛，前三连嘛，震养鱼，对不对？养一个容器这样的。那这个震卦在下面为木，对不对？我们假装啊，假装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呢？变爻发生在下边，是不是？发生在一二三爻上面，所以下面就是用卦，上面就是体卦，是不是？那体卦和用卦什么关系呢？金克木，体克用，对不对？体克用叫什么？需要花费一番功夫，所以花费一番功夫什么？首先你报的这个培训班啊有用啊，有一定的作用，但是呢孩子的学习成绩啊不会那么快上去的，是不是？不会那么快上去的，这是我们仅仅通过本卦就做出了这个判断，是不是？最终结果他能不能上去，我们还要看一下用卦，看一下那个变卦呀，是不是？最终的支卦呀它是什么样子呀？最终的结果是由什么来判断？是由变卦来判断。那我们通过体卦可以先从现在这个状态往后去看，是不是它能够怎么样呀？提升，但是没那么快，对不对？没有那么快。那什么时间学习成绩能上去呢？是不是又谈到了旺衰？是不是什么时间能上去？这叫金克木，是不是？体克用啊，体克用，那是什么？体卦卦气最旺的时候它就上去了，对不对？体卦卦气最旺，你看一下下一次交钱什么时间交，是不是？下一次交钱是春节的时候交，你一算，哎，体卦是金申酉月，是不是？申酉月的时候金最旺，对不对？金最旺，那个时间学习成绩就上去了吗？是不是？那用卦卦气最绝的时候也可以，是不是？用卦卦气最绝，但是你反过来你会想这个问题，什么问题？用卦为木，是不是？用卦为木，木最衰的时候还不是秋天吗？是不是？他们俩是不是一样的呀？对不对？还是一样的哈。那我们说
体卦为乾为金，身有虚，是不是这个时间点啊？你说啊、哦，秋天，我看一下我们家孩子这个秋天考试啊，成绩有没有上去？如果上去之后，明年春天开春了，这个培训班还可以接着报。如果不行呢，那不玩了，是不是、啊？不玩了啊 ？OK， 这也叫体克用，好明白，对不对？好明白，很简单啊。那我们懂了几个？第一个，用客体的时候最坏的，是不是？用生体的时候，哎，最好的，是不是？最好的，不但这个事儿能办成，而且速度还比较快。还有一种，体克用，是不是？这种也是怎么样？还可以啊，可以，但是城池，是不是？城池，所以城池就是能成，但是慢一点。除了这三种呢，还有啊，还有一种叫体生用。什么叫体生用啊？体是我自己，用是什么？外界，我生外界。这叫什么？有耗泄之患的，你需要付出很多的，对不对？付出很多，虽然这件事情在你的掌控之内，对不对？你不是主动付出吗？主动啊去追求这件事情，最终结果向好的方向去变化。但是我们说怎么样？有耗泄之患，太累啊，特别的心里想的也多，体力上面付出也多，但最终结果往往不是那么如意，对不对啊？完了没事哈，我们前面讲的，你下来。那杨同学啊，下来自己补一下，好吧？那除非有一种条件，说你可以办成这个事，什么条件？体旺则缓成，体衰则不成，也就是体卦嘛。你自己足够强的情况下，虽然是你生外界环境，但是怎么样，你也可以办成。这种几率不大了，是不是？几率不大哈，要考虑卦气的旺衰的分析。你比如说，这里有个例子，说最近有一个今年哈有一个提干的机会。想看看今年能不能上去啊，混个处长，混个局长啊，混个厅长看看，是不是能不能上去呢？那我们就起卦嘛，起卦，比如说得到了一个上乾下坤，对不对啊？永霞这个理解是很到位的哈，什么意思？相当于日主够强，是不是？七煞很重，是不是？或者说你食伤一片，对不对？我们说这个体生用，你就相当于理解为八字当中食伤一大片，伤官太重了。是不是伤官太重了？如果说日主够强，是不是我们说给他配印，对不对？配印的目的干嘛？让他强起来，他强起来才行啊，是不是 ？OK， 那得卦上乾下坤，上面是一个金呐，是不是？下面是一个什么？下面是一个坤呢？坤为土，这什么？土生金呢？是不是？国语说像提干这事怎么起卦？一样的。你心里想的，你比如说你要算算今年能不能提干，你想着今年提干啊，心里想这个事儿，然后报出来三个数字，自己想三个数字，随便什么三个数字，你第一脑海当中映射出来的三个数字，比如说779226182244，随便什么，只要是你脑海当中先蹦出来的，你就把它写下来。第一个数字取上卦，第二个数字取下卦，第三个数字取变爻，变完了之后怎么样？什么时候都可以想啊。是不是什么时间你都可以想啊？不是说、啊、非要咱们看这一届沐浴是不是焚香？不至于啊，不至于。就是你坐在自己的办公桌前啊，你严肃的想着今年提干这个事情，今年能不能升职，然后怎么样？心里想这件事情的时候，报三个数字出来就好了。这个起卦的方法啊，起卦的方法不是说非常固定。就是你可以用任何一种你比较喜欢的方法，比如说报三个数字，或者说你就看一下时间，是不是带手表抬下来看啊，8:22，那就用822来起卦就好，是不是？8上卦，22下卦，8+22=30取变爻，是不是？这两个用的比较多了，然后还有铜钱，是不是摇铜钱？大家到后期可以把这个铜钱摇起来啊，摇起来，好像多了点仪式感，但是本质并无区别。啊，本无区别。OK， 那我们说回来这个例子哈，那这个本卦讲的案例是本卦还是支卦？这个是本卦哈，这个是本卦哈，也就我们没有看那个支卦，没有看那个变卦的，我们就通过本卦，你也能做出一些判断，对不对？那我们先说这个哈，讲这个本卦主要是为了让大家理解体用生克这种关系，一共五种关系，是不是？大家怎么样去？理解它啊，怎么样去理解五种关系啊？我们谈到第四种，是不是体生用啊？体生也就是我啊，有这种什么去生外界环境的这种
心思想得多，干的也多，最终结果未必好。只有一种情况会好，就是你特别旺的时候，是不是？那起卦得了一个上潜下潜，这叫体生用，说明事情怎么样？不好办。今年体干来讲怎么样？可能性很低，可能性很低。那如果是在辰戌丑未月，也就是体干这个事情，组织一次大家的述职大会，几月举行啊？说辰月举行，春天清明之后，那怎么样？你还是有机会的，是不是？戌月、丑月、未月都一样，对不对？都是土旺的月份啊，土旺的月份，也就是这个体卦足够强的时候，怎么样？可以办成，是不是？可以办成。那如果金很旺的时候呢？肯定没戏，是不是？你申月酉月说举行体干大会、述职大会，怎么样？你这个完全被卸掉，是不是？完全被卸掉力量，肯定搞不定啊。那如果辰戌丑未月提干的可能性还是有的，是不是？耗泄之患啊，所谓耗泄之患，比如说是辰月、是戌月、是丑月、是未月举行这个大会，然后你需要做出一些什么动作来配合这次提干的，克泄耗，泄耗干嘛？你要付出一些东西，走动走动，给人送点茅台，是不是？送点华子，是不是啊？送点请客吃饭，是不是？基本就这些事情。是不是？当然，如果公务员体系，大家需要注意啊。那个明着来肯定不行，是不是？明着来可能要搞砸呢。你看看用什么办法哈？既要送到位，还能不知不觉，是不是？还能不知不觉哈 ？OK， 然后本卦和支卦都分体用嘛，分的哈，分的哈。你比如说啊，我把这个画一下吧。这个卦我们这个位置有点花呀。是我们在这边画吧。刚才是什么卦来着？上兑下坤，是不是？上乾下坤，这个就是本卦嘛，对不对？本卦，然后这是什么？下面为体，上边为用。上边为什么是用呢？因为变爻发生在了上边，是不是？上面变爻发生在上面，我们假装是第六根爻变。是不是第六根要变？那这边这个就是支卦，就是变卦，对不对？就是变卦。那这个变卦我们知道之后呢，那它的体在哪？体还是下边嘛。变爻没有发生的就叫体嘛。下面这个下卦就是变爻没有发生在下面，是不是？上面是什么？上面是用，用是什么？这是兑卦，兑还是金，对不对？下面是土，又是土生金，又是体生用，那这个事儿最终怎么样？从最终结果来看，非常难办成，是不是？也就是最终这个变卦，这个支卦呀，它决定着最终的结果，是不是？它决定着最终的结果哈。因为一会儿我们会说到这个问题，好吧？你相当于画完这一卦之后，你从中间切一条线呢，这条线你切过去之后，这叫什么？分了上下，是不是？分了上下，那你的变爻发生的地方，甭管它是在本卦还是在变卦里面，那变爻发生的位置都是用卦，是不是？都是用卦，没有发生变化，都是还是那个体卦吗？这还是你自己吗？是不是 ？OK， 我们回去哈。这是体克用，然后还有最后一种关系，什么关系？就是比，这是体生用，刚才说的这个啊。哎哎，体克用，体生用，我怎么感觉丢了一个呢？我们的比合跑哪里去了？体生用，体克用，用身体，用客体。嘿，还真没有了哈。那比合我们就在这说吧。你比如说比合卦，比合卦我们如何去谈呢？哎，他说比肩，比合是比肩，比合不是比肩哈。比合的意思就是我们的用卦和体卦两个的什么五行是一致的啊，五行一致的。你比如说哈，上面是一个乾卦，对不对？上面是一个乾卦，那下面这个体卦你是一个兑，对不对？兑不也是金吗？对不对？这个对哈，对卦也是金，对不对？你上面是金，下面是金，这就叫做比合啊，这就叫做比合。这比合卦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我们的最终事情做起来它是比较顺利的啊，比较顺利的。但是这里面有一个特殊情况，什么特殊情况呢？你上边和下面虽然都是金，但是金与金之间还不一样，
什么不一样？你比如说上面是钱，下面也是钱，这种我们就不能够直接断这件事情好。需要吗？需要具体问题具体分析啊，具体问题具体分析，因为这叫什么纯卦啊，纯卦。所以纯卦这个字啊，在我们梅花当中有八纯卦，也就是有八个比较纯粹的卦。哪八个？乾为天，是不是？上乾下乾，上兑下兑，上离下离，下上震下震，是不是？也就是上卦和下卦两个是完全一样的，这就叫八重卦，是不是？这叫八重卦。那这种八重卦又叫六冲卦，这种卦我没有办法直接断它是好还是不好，它是比较特殊一点啊，它是比较特殊一点哈。这个大家知道，我们后面再跟大家详细的去谈的，它稍微有点复杂啊，稍微有点复杂。那我们大部分如果说到底儿来讲，适用于 80% 的情况呢，就是比合卦你通常可以断它，哎，比较顺利啊，比较顺利。区别在哪？区别在于到一些特别具体的事情的时候它会有差别。你比如说断生病啊，断生病，它长期生病，是不是慢性病，长期生病，然后摇一卦，摇了一个这种六冲啊，摇一个六冲卦，这是什么？就不好啊，最近可能有生命之忧啊，有生命风险，都不能当好来讲。这个比合卦稍微特殊一点，好吧 ？OK， 那我们往后走哈，但大部分还是当好点。那我们断卦的五种情况啊，那个我看那个谁说，石大说少三个，怎么可能少三个？一共就五种情况，是不是？一共就五种情况，我们丢掉一个比合的啊，丢掉一个比，我一会儿我们上传资料的时候把它改一下。然后这个断卦的一般规律，我们知道五种结果，我们知道了，是不是？体生用，体克用，用生体，用克体，还有一个什么东西？还有一个比合，一共就这五种啊，五种情况断吉凶。那我们断卦的一般规律在哪？对不对？有同学忌太旺，所以忌太旺什么呀？体卦太旺。怎么个体卦太旺？你的体卦你随便弄一个，是不是？你的乾卦，是不是？这是乾卦，上面是乾卦，下面来一个艮卦。上面是体，下面是用，这是什么？用生体吧，是不是？它旺不旺？体卦很旺，本来这应该是很好的一个事情，是不是啊？这本来应该是一个很好的事情，但是怎么样？你要看在什么时间呢？什么时间呀？得月得年来旺相的时候，这件事情反而办不成。金，对不对？这叫土生金，用生体。这个金本来就旺，然后你又在申月、酉月，是不是？申年、酉年，这是什么？这个体卦过于的旺了，对不对？过于的旺了，然后这个用你还生得动它吗？生不动，对不对？在这种情况下，我们按凶来谈，你这件事情也办不成，这叫过旺，是不是？你就把它理解为这个体卦就是日主，八字当中的日主，是不是？克泄太过也不行。太旺了也不行。OK， 那我们后期啊会结合案例跟大家来谈这个东西，好吧？不用着急哈。现在大家先对体用有一个基本的了解，对于八卦的万物类象有一个基本的理解，对于我们排卦的方式有一个基本的理解。那断卦的一般规律啊，一般规律在哪里呢？主卦代表事情的什么初始阶段？啊，主卦代表事情的初始阶段，就你这个卦一排出来，主卦在这里，本卦在这里，你拿来一看，哎，这件事情现在它这个主旋律一看怎么样，就不怎么样啊，主旋律一看怎么样，很好，也是它后面的趋势变化，是不是？这是初始阶段。然后互卦代表什么呢？事情发展的中间的阶段，因为中间这件事情，我知道开始，知道结果，中间它是怎么变化的，是不是？这是互卦所谈的。那为内隐，为一些隐藏性的因素，所以就不为人知的，是不是啊？不为人知，两口子这个要闹离婚，因为什么要闹离婚？从后话来看，是因为第三者，还是因为这个夫妻生活有点问题？是不是有一些不为人知的问题啊？那从后话你可以看一看。然后第三一个，变卦代表事情发展的最终结果，是不是？一、二、三，啊，主卦、后卦、变卦，代表开始、过程、结果，这个就
清楚了哈，我们断卦的一般规律都是按照什么东西？五行生克，体用生克来谈的。那体用生克通过什么来表现？通过主卦、互卦、变卦来表现。OK， 这就是一个事情发展变化的过程，而我们八卦研究的是它发展变化过程的规律，是不是？怎么样去变 ？OK， 那么往后走啊。吕凤仁说八字还没学会，明天我们讲八字呢。明天我们接着讲八字哈，我必须得让大家把它学会。大家还是要有点信心的。然后一般来讲，我们断卦的一般规律哈，大家先记住这些，就这几个事儿啊，是不是啊？就这几个事儿，先记住哪些？第一个，用生体的时候，就意味着你这件事儿啊，怎么样？不用特别费大力气，是不是？而且成功的很快，能够办成，是不是？中间没有什么障碍。用生体，要不要结合旺衰？你当然需要结合旺衰，是不是？旺衰你用很旺相的时候怎么样？就更好办嘛，是不是？外界环境那么生你的情况下，那什么叔叔对你也好，阿姨对你也好，市长对你也好，是不是？那公务员体系对你可好了，你去哪个窗口办事都没有什么弯弯绕，是不是？通通快快给你办了。这用生体，是不是啊？用生体，然后体克用是什么？需要我们付出一定的努力和代价，费点力气才能办成，是不是？体克用啊，外界环境有点，就是你有点克外界环境，对不对？体克用，你克它，然后怎么样？你就需要费点劲吗？是不是？这个世界不可能围绕你自己转的，你想怎样就怎样，不会的。当你比较妄想的时候，你去克它，哎，顺利一点，是不是？如果你怎么样做局？衰局那坏了，是不是也不好弄？然后体生用自己应该怎么样？主动出击了，是不是？体生用并不理想了，是不是？你试图把控住这件事情，但是呢不好把控，看你够不够旺，是不是？你是自己占据一个主导地位的，如果说体卦很旺也可以办成，尝试迟缓，多送送礼，是不是？这是一个需要付出才能办成。然后第四一个，用客体，是不是？用客体这些事情基本凉凉，是不是？用客体最终这个事情哎不好弄，是不是？那凉没凉呢？是暂时凉凉还是永久凉凉呢？对不对？根据什么来的？根据旺衰来的，是不是？你说这个事儿最终肯定要坏菜，什么时间坏菜嘛，对不对？根据旺衰去看。然后第五一个，体用比合大部分论吉哈，大部分论吉。六冲卦特殊看待。所谓六冲卦，刚才我看有同学问，所谓六冲卦就是什么呀？它的一个卦呀，一共六根爻，对不对？一共六根爻，它第一根爻跟第四根爻是在冲，第二根、第五根在冲，然后什么？第三根和第六根在冲，这就是六冲，这就是六冲卦。这种卦在六爻当中是不理想，但是在梅花当中，他说是比较不错的。但是从实际经验来看，哈，有好有坏，所以我们不能够直接下定论啊，不能直接下定论，好吧？然后那个风水课后面，我跟大家讲完。八字的提高课，我会给大家讲一讲风水的提高课，好吧？不要着急哈。然后第六一个，其他的旺衰或者旺吉或者衰绝的这种卦啊，这种卦，所谓旺吉，所谓衰吉，刚才我们谈了一个忌日主太旺啊，忌体卦太旺，是不是？那一个太旺的也是当不好讲，是不是？你太这个衰到极点的，你也可以当好讲，是不是？那这种我们区别对待。咱们后面通过具体的案例再跟大家讲这些东西。OK， 这个是我们需要掌握的前期的最基本的东西啊，最基本的东西。第一个是什么东西？先天八卦数，后天八卦位，然后八卦的万物类象，给大家列了个表，是不是？就那几个，你把那几个记住。然后第二一个，体用的关系啊，体用关系，体生用，是不是？用生体，体克用啊，就这几个比合，是不是？它到底算好还是不好？然后第三条，连带上旺衰。旺衰我们需要去干嘛呀？去断它的吉凶的，是不是？旺衰我们需要断它的应期的啊，不是吉凶啊，是应期啊。那个应期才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事儿嘛，是不是？比较重要。你不知道这个事儿什么时间好，什么时间坏，你只是说它好和坏，那人听着也迷糊，是不是？啊，互卦，互卦大家可以起，然后至于互卦怎么样去解读其中信息的话，我们后面再跟大家聊，好吧？后面再跟大家通过案例来跟大家再去聊。互卦的起法大家应该会吧，就这随便一个卦，是不是？随便一个卦，我们把其中的三四五拿出来写在上边，是不是？把二三四拿出来写在下边，这就是互卦啊，是吧？二三四，对的对的，
这就是这个提出来就是互卦，这个互卦就代表着其中的信息，而互卦其实你可以把它分阶段的，是不是啊？把它分阶段，当然还有其他的卦，中卦、错卦，是不是啊？等等一大堆呢啊，一大堆，大家不要着急。那这是什么东西？这是八卦，八卦写的这下面，这八个卦啊，大家没事对着它多向向面啊，多向向面，里面有很多的象，有很多的象，然后会给大家整理一个完整的象的一个表格啊，完整的象的表格给到大家，好吧？你像我们这个其实有很多象哈，先天八卦、后天八卦，后天八卦上面是谁来着？离卦对不对？上面是离，下面是谁啊？是坎对不对？然后这边是啊，震三是不是？震三，然后巽四是不是？巽下段，然后这边是艮，艮复啊，然后这边是乾，乾为天，是不是啊？对，对上去，然后这边是一个坤，是不是？你这样一画，其实这就是一个罗盘的。是不是中间我们是太极点，中间太极点上面就是离南边，下面坎北边。那这个意象啊，对，这是后天八卦啊，这是后天。那这个意象呢，你像哈，我们说除了代表六亲，代表方位，还有什么东西？它还代表上下呢，是不是？你说我丢了个东西，我要找一找它，我找一找它，什么？我去哪里找？乾卦就是上边，是不是？你乾卦。也就相当于大家可以把它理解为一个什么？一个平面。这个平面你如果横着放过来，它是东西南北，是不是？如果你把它竖起来呢，这是什么？上下左右嘛，是不是？上面的乾，上面的这个离就是上边，下面这个坎就是什么？下边嘛。你左边什么？艮啊，左边这个震卦就是左方，是不是？这个兑卦就是右方，是不是啊？就是右方。那你如果把这个平面你框在人身上，那是什么玩意？那不就是代表我们的人体的器官吗？是不是？什么器官啊？你这个震什么玩意？这是你的左手还是右手？左手嘛，是不是？对什么？右手嘛，是不是？然后这个是什么？右脚嘛，这是什么？左脚嘛。这个坎呢，下半部分，是不是？下半部分。这个离呢，那不是脑瓜子嘛，是不是？上边嘛，是不是眼睛嘛？啊，就这些东西。那这个都除去代表我们人体，框在人体上面，你可以去解读它。你放在这个平面上面，其实它还代表什么？你比如说离卦代表前边，是不是？那这个东西呢？这什么来着？巽是不是？巽它可以代表你的什么？代表你的左前方向，是不是？左前方或者说什么？左上方。是不是左前方、左上方？你自己想象一下哈。那这个艮代表什么？左后方、左下方，是不是？如果是竖着的，就是左下方；那平过来呢，左后方，是不是？你这边这个乾呢，右后方、右下方，是不是？上面那个坤呢，啊，右上方，然后这个右前方，是不是？它就是这样啊。我们这个八卦，你把它弄成一个平面，你可以框来框去。是不是啊？框来框去，是不是、啊、所谓就中间呗，是不是、啊、你中间你人在这儿呢，你这个方向这不就是你的右前方吗？不是，这不就是坤吗？那么这边就是什么？左前方吗？不就是巽吗？是不是、啊、这边左后方艮，是不是？这边呢，右后方乾吗？是不是前嘛？然后这边什么正前啊，正左、正右、正后，是不是？这就是象啊，这就是象。只不过我们刚开始谈的叫它的本象啊，是不是？所以本象就是你前，这是什么玩意儿？就是天呢，对不对？前代表天嘛，那后续往后越延伸到什么？延伸到男性的一个老男人，是不是？前男性啊，老男人，男人年纪比较大的男性，是不是？那这个对啊，这是艮为什么？
更为山，是不是？这叫本相，是不是？所以看着像龟，其实就是一个后天八卦图啊，后天八卦图，它可以随便去延伸。其实它没有一定之规啊，没有一定之规啊。你把这个弄成一个平面，你竖着来、平着来、横着来、左着来，是不是？它代表着我们的六亲，代表着我们的方位啊，代表我们方位，代表着很多的相啊，代表领导、下属，是不是？同事啊，一大堆东西啊，一大堆东西，这个会给大家做一个详细的表格啊，详细的让大家去理解它，好吧？然后我们这个作业啊，作业第一个，大家理解啊，了解排卦的一个标准的排卦的方法啊，标准的排卦方法，这是咱们上节课跟大家谈的，是不是？标准排卦方法就是这个东西嘛，排卦标准，你某年某月某日某时，是不是？某年某月某时，我们干嘛呢？用这个东西，是不是？这是标准的排卦方法啊，标准的排卦方法。主卦、动摇、互卦、支卦。我看有朋友刚才问找东西，是不是？找东西，咱们值得专门啊跟大家去谈一谈，值得专门跟大家去谈一谈。那找东西的时候，也是通过这四个啊四卦去找的啊去找的，这叫标准排卦方法。当然，这种标准排卦方法不限定于用年月日时起卦。你可以用其他的方法，是不是？比如说三个数字起卦，因为年月日时起卦的本质也是什么？也是三个数字，是不是？你说我一个数字行不行？大家想象一下，一个数字能不能起卦？其实是可以的，其实是可以的。怎么起卦？比如说这个人报了个九，你怎么起？你把这个九给它切开，从哪里切？从中间切，中间切开就是四和五嘛，是不是？四就是上卦，五就是下卦，九就是变爻，是不是？这是一个数，两个数呢？十九行不行？十九，一个一，一个九也可以啊。一就是上卦，九就是下卦，一加九就是十，十就是下，十就是变爻，是不是？按照这个思路，我们可以无限延伸了。你说这个人他坏得很啊，他给我来了个18765422，这么个人。他给你来这么一串数，能不能行？其实也可以，从中间给它切开，这一个数、两个数、三个数、四个数、五六七八，八个数，是不是？八个数你就从中间切就好了。中间切开怎么起卦？前面四个数字你就是震，是不是？后面四个数字还是震，震叠震，然后变爻在哪？变爻这些数字加起来，去除六取余，是不是？除六取余你就可以，是不是？当然没有人愿意。就是按照这种东西来起卦，是不是灵活？或者说这个人写一句话，他说，比如说泽秋说互卦是怎么出来的，这一句话我们可不可以起卦？其实也可以，你数一数一共几个字嘛，从中间给它切开，是不是？从中间给它切开，切完之后把它的笔画数数出来，前面四个字多少数啊，除八取余，是不是？后面几个数除八取余，一共多少个字加起来，除六去变爻，这是一句话了啊！一句话我们也可以这样来起，是不是？除尽了就是六嘛，六就是变爻，是不是？你如果取卦除尽了，那就是坤，对不对？就是坤卦嘛。16除8，那不是除尽吗？是吧？就是坤。然后有同学如果报到零，零也是坤啊，零也是坤哈，把它对应上去啊，对应上去。互卦怎么出来的？互卦不是这个里面的这几个。拿出来，然后下面三个再拿出来，叠加起来就是互卦，是不是？从本卦来的啊，从本卦来的啊，万物皆可起卦，万事万物，这叫什么？远取诸物，近取诸身，是不是？从自己身边的一些东西呢都可以起卦，从外边的你看得远的那些东西都可以起卦啊，都可以起卦，而且解卦的时候错卦错解。错卦错解，哎呀，不好意思啊，我这个卦啊排错了，是不是？不用说了，排错了你就按照错的去解读好，错了就错了，是不是？通常来讲，错卦可能也能解对呀、啊。因为什么？错卦不是因为你故意排错，它是有因缘际会，在这个时间点，在这个人身上用了一个错卦，这就是天意，是不是？这就是天意。OK， 那排卦标准哈、啊，完整的排卦标准就在这儿啊，就在这儿，大家。自己尝试着拿张纸去排一排就好，甭管你什么起卦方法，是不是？
你排完之后，我们所有的梅花易数标准的排卦方法都是这样，四个啊，四个主卦，然后动爻是哪个就用哪个卦写在这儿，你一看你就知道啊，这是几爻变，这是几爻变，巽卦嘛，五爻变嘛，是不是？它就是这个作用。然后互卦，然后支卦。OK， 那除了这个呢，还有第二个，我们去理解体用断卦的标准，是不是？体如果报数都是两位数以上的，一样啊，是不是？你第一个数你29，第二个数99，第三个数129，行不行的？也可以的，是不是？除八呗，29除八，3824，24减29余5，巽呗，是不是？巽卦了，99除八呢？多少？12是吧？12是96，3呗，3就是离卦呗，是不是？上巽下离，对不对？哪爻变？129除八嘛，除六，除六，伤多少？21。是126吧，126那就是300，三爻变的，离卦变成了正卦了，是不是？离卦变正卦，你上边还是巽卦啊，上边还是巽，这就是变爻啊，这就是变卦啊，变卦出来，左边这个就是本卦，是不是？这就出来了啊，这就出来了。OK， 那我们第二个大家需要理解的就是体用断卦的标准是什么？是标准是什么？是不是体用那一套东西？今天跟大家详细的谈了谈，然后第三一个呢，大家有时间还是多看一看八卦的表格啊。表格的话，里面有一些有一些最基本的解释啊，最基本的类象需要大家去掌握的。别的更多的，你说我不想在梅花易数上面有多深的造诣，是不是啊？不想学习多深，那你其他的可以不记啊，不记。当然我还没有给到大家那个完整的表格哈。然后有同学说可以按卦象解释吗？可以。其实我们这个梅花易数跟64卦还是有关系的啊，64卦你比如说有泽风大过，是不是这种卦，山泽旅啊，是不是？你说跟媳妇儿吵架了啊，跟媳妇儿吵架了，咔咔一摇摇摇出来一个山泽旅，什么意思啊？说跟媳妇儿吵架，媳妇儿回娘家了，然后怎么样，好几天了没回来，一摇卦山泽旅，意味着什么？媳妇儿肯定离家出走了，是不是？肯定短时间内不会回来。旅呀、啊，旅是什么？旅是旅行啊，出去了嘛，是不是？然后你泽风大过，什么玩意儿？泽风大过，哎呀，那叫什么玩意儿？泽风大过啊，泽风大过。比如说，有人要考公务员考试，是不是？公务员考试能不能考过呢？是不是？一摇泽风大过，能过。我说这64卦，这叫直读啊，直读64卦，但是。我还是给大家建议什么东西，先从体用，先从生克来去断这个事情。就是64卦第一个大家可能记不住，是不是很难记住它嘛？那那么多啊，那么多，当然时间长了也能记住，时间长了也能记住。然后这种东西用的不多啊，用的不多，这叫直读的方法啊，直读直接的直哈，好吧。然后这里面的象呢，起码你得知道这几个，第一个每一个卦是怎么画出来的肯定得知道，然后卦的名字你肯定得知道，是不是？本相是什么你肯定得知道，是不是？然后先天八卦数你肯定得知道，后天八卦的方位你肯定得知道，然后五行你肯定得知道，是不是？六亲你肯定得知道，那我们断人的这个人与人之间关系的时候，那你六亲你记不住怎么弄呢？是不是？但是大家注意，这里面所谓的六亲，这个老父不一定真的是自己的爸爸，是不是？他可能是一个你的领导，年纪比你大一点，是不是？就是年纪比较大的一个男性，是不是？坤不一定是自己真的是母亲啊，是不是？他只是一个年纪比较大的女性啊，不可能是你邻居呢，是不是啊？他大家不要把他记死，是不是？他是一个灵活的东西，好吧？少男就是小男孩，是不是？少女小女孩嘛，是不是？中女多大了？你基本上断他30岁左右的一个女性就可以。是不是？中男30岁左右的男性，是不是？长男40多岁的，长女40多岁，是不是？就这东西啊。然后你人体它是一个可以对应上的，是不是？左边的是这个外边的，是不是？外边这一套，右边呢是里边那一套，是不是？一个五脏六腑，一个体表，是不是？一个体内，一个体表，是不是？然后这个类象啊，主类象也就是乾卦，你看它有什么圆满呀、啊？是不是啊？贵人呐、啊，领导啊，是不是、啊？就这些东西啊，就这些东西，大家起码把它
啊，有一个记忆啊，有一个记忆，其他的再深入的先不用，是不是？但是我会整理给到你们啊，给到你们，然后不停的不同的这个卦，它的喜忌又在哪里啊？喜忌在哪里？是不是先记点东西？现在那也就是我们前面两节课基本上跟大家谈的都是基础性的东西。那基础性的东西，我们后面再跟大家就一些具体的事情的断法啊，具体的事情的断法再跟大家去聊，好吧？基本上就这么多哈。分班了吗？我也不知道分班的事。王涛的艺名还没好，记一下吧。不至于吧，我们这个班的同学应该都差不多了吧。艺，还有谁 ？JM 也没好，怎么可能啊？科学呀，我下来跟班主任老师沟通一下吧，好吧。如果说确实有一些同学没有艺名的话，刚好我最近也被封锁在家里了，我记得我给咱们班同学都起完了呀。这两天没事的话，我给大家解决这个问题，好吧，给大家解决一下。然后三月份的嘛，偷懒啊，偷懒。我记得我们班的同学都已经搞定了呀，我下来对一下吧，好吧。然后这两天其实我在家也没有闲着，也没有闲着，天天刷碗啊，天天刷碗。哎，没有的确实没有的，我们大家解决一下这个问题哈，不要着急哈，这周我争取给大家解决掉。我估计下周我也解封不了，下周我还是在家里待着。据说啊，据说得到国庆节，成都这边哈，成都这边可能得到国庆节，我也想回北京也回不去，然后待着吧。啊，运势报告的话，是他说不是老师做的是吧？挨个我去做的话，确实有点。受不了，也受不了，同学太多了。然后那个大家觉得运势报告不大理想，你们跟班主任老师反馈一下，我会给你们单独再去看的，好吧？单独再去看的，这个问题不大哈。大家现在对自己的八字你能看明白吗？我现在不在北京啊，我现在在成都啊，在成都。然后现在大家八字是一个什么水平？就是自己啊，你们能看到什么样子？有同学看不明白，赵本全能看明白，然后一般水平，听起来能懂，看起来费劲，半吊子，看不明白，晕乎乎，还突然感叹了，感叹是第一步啊，是不是？感叹是第一步，然后我看了以后就躺平了。你看的不一定对呀，你怎么可能躺平呢？那个，我们那是哪个同学？跑哪去了？永霞，昨天还有一个，我看一下，昨天是哪个同学给我发的微信？叫这是哪个同学来着？就这个八字。辛酉庚寅甲寅丙寅，这是哪个同学的？说自己没有信心了，都怎么可能？你这个八字不差呀，我不知道这个同学在不在啊？班主任老师给我发过来的，辛酉庚寅然后甲寅还有一个丙寅，这个八字差吗？这是一个女孩，
是谁的？想自己认领一下，认领一下自己的八字。啊，说这个，对人生失去了信心。这个八字不差呀，干嘛要对人生失去信心呢？是不是？这个八字还可以呀，是一个女孩，是有孤鸾，然后夫星做绝啊，婚姻方面肯定是有点波折的啊，有点波折。然后用神在哪儿啊？用神是不是在这个丙火上面？对不对？用神在丙火，生在寅月，我看了雨水之前的，不是？你必须得用这个雨水，这个丙火来调后的，然后怎么样？天干透了庚金，是不是？这是食神制杀，晚年好吧？是不是？晚年好一点哈、啊？你这怎么了嘛？是不是？失去信心，准备出家算了？不至于啊，不至于。我相信大家遇到的一些问题，不一定是风水问题，不一定是八字问题，是一个心态问题。是不是一念成佛一念地狱啊？一念天堂一念地狱，同样一件事情你总是看它的反面，是不是？同样一个八字你老盯着它不好的地方看，是不是？同样一个八字你总盯着它不好的地方看，那就不好了嘛，是不是？你看这种八字你自己好好干呢，自己好好干不也起飞了吗？对不对？自己好好干啊，没什么问题啊。我们这个同学这个八字排出来也没有把名字给我截进来，不知道是谁的都。本来也没有完美的八字，木多火稀嘛。他这个木算多吗？木不多啊，木不少啊，木不少啊。他这个，但是木多火稀归木多火稀啊，他这个不会稀，他这个不会稀。你看他这个大运是什么？现在是甲午大运，他怎么稀得了吗？是不是甲午大运来一个什么？来一个火的这个根在这里，不可能的，是不是？不可能的，还可以啊，这个八字。行吧，我就。第一个，大家对自己的人生要有信心，没有说是这个完美的人生，是不是啊？没有完美的人生。然后另外一个，没有完美的八字，是不是？别老盯着那个自己那八字那不好的地方看，然后一想，哎呀，我这不行，是不是？我事业也不想干了，然后这个婚姻也不好好相处了，那咱不是起到反作用了吗？是不是？正确认识啊，正确认识，都是自己剧本就在那儿，是不是？剧本就在那儿，你老盯着不好的看干嘛呢？看好的，是不是？看好的，把自己的这个好的东西发挥出来啊，发挥出来就好了，是不是？日月天克地冲，那你就中年的时候，过程波折点啊，波折点不是大事，看你冲的是什么。是不是冲的是什么？那你冲的是什么？你把你的忌神给冲掉了，那很好，是不是？好吧，就是这个同学别害怕哈，我跟你说一下，没什么事，八字还挺好的，就是婚姻有点波折一点啊，波折一点，大家该干啥干啥，是不是？该上班上班啊，该学习学习，又能怎样？是不是？打算去道观转转，可以转转，别进去了，好吧？修行不是最好的，咱们一定是社会当中，是不是？社会当中修行最好。明年子午卯酉不适合换工作啊，不是，肯定不适合。今年可以换一换，是不是？今年没有到的吗？那今年可以谋划谋划。如果说从现在的市场环境来讲啊，大环境来讲不适合换工作，是不是？现在有个工作都不错了。是不是这个你这两年经济确实不大理想啊，确实不大理想。然后从大的环境来看，还是说稳定一点好，别瞎折腾，是不是？你说我换个工作，那你是想一想，是不是？想一想自己核心竞争力在哪里？为什么要换工作？你换工作是好还是不好？是不是？你要换行业转行，还是说我在同一个行业我跳槽了？是不是？不一样啊。喂，
你哪里？哎，哪里？哦，我不是。必须。环境好就没时间学八字了，应该不至于啊。八字能占到咱多长时间呢？是不是？没事就研究研究。我觉得八字跟梅花易数都一样啊，都一样，就是大家还是要多看啊，还是要多看啊。总是不看的话，你慢慢你就把它忘掉了，是不是？慢慢就把它忘掉了。八字断事，八字断事我们会跟大家再去教的啊，再去教的。这个因为八字里面内容太多了啊，内容实在是太多了。我是想的是，我们通过十大日主以及格局，再给大家再去提高。提高完了之后，我们谈一谈里面解读的重点啊，解读。因为八字解读的时候，其实有时候我们会遇到一些困难啊，什么困难？比如说这七杀出问题，你有时候闹不清楚，到底是老公出了问题还是领导出了问题。是不是？那怎么样去谈这个事情？是不是？八字难学，梅花易数能听懂。梅花易数确实不难啊，确实不难，就记点东西而已啊，记点东西而已。好吧，今天我跟大家说这么多吧。然后大家第一个，对自己工作生活有点信心，不要学完数反而躺平了，是不是？然后第二个，对自己，我觉得学习数这个事儿有点信心。好吧，我好好讲，你们好好学，怎么可能学不会呢？不至于的，是不是啊？还有形成和会啊，还有形成和会，好吧。然后就说这么多，然后没有艺名的，我下来跟班主任老师对一下。这一天我应该比较闲一点，然后给大家把都搞定，好吧？把那个隔离了嘛。好，就这样。然后我们明天聊八字啊，明天聊八字，后天再聊美化啊，再聊美化，好吧？就这样，然后大家这个记得总结总结啊，记得总结排卦的，然后体卦、体用、断卦标准、八卦表，是不是？就这点事儿。好，就这样，我们明天再聊，大家拜拜啊，拜拜。